接下来是由资深媒体人、芝加哥时报主编李柱华所带来的最新时事观点评论。李柱华观点：开不了工，美国基建还需众议院贵人相助。拜登总统总算松了一口气，因为他提出的治国蓝图终于露出曙光。参议院两党罕见的以69-30票通过预算高达1.2兆美元的基础建设法案。拜登开怀表示，这次能克服两党旗舰，表示美式民主可行，美国将朝复兴之路前进。拜登有乐观的理由，因这项一揽子基础建设计划是他推荐的治国核心，也是联邦政府近几十年来对美国基础建设，包括铁路、公路、桥梁、水电和电网等与民生有关的最大规模工程，绝非仅在创造工作机会而已。不过拜登也别高兴得太快，这次共和党愿与民主党摒弃前嫌，除因为基建计划太重要，民主党也展现诚意，保证不增加企业税获得资金，也承诺部分经费来自抗疫基金。所以参议院少数党领袖麦康纳尔与资深参议员罗姆尼才说服同党其他17位议员投同意票，但30位共和党参议员依然顽固反对，只因全院通过了，他们就不可能阻挠。事实上，这次全院即使过不了，民主党也可仗势人多而使用预算和解协议方式单独通过。基建法案虽在参议院通过，但送到众议院又是难关。照说，众议院由执政党掌控，不可能违逆白宫的旨意，但众议院议长洛佩西却宣称，参议院必须先通过另一规模更大的软基建案，众议院才愿意把两案一起表决。换言之，洛佩西不愿一码归一码。参议院共和党已表明不支持那个包括对教育、气候、文化、艺术、卫生和保健改造的预算案，而这个被称为反贫困和气候的计划预算高达3.5兆美元。民主党唯有动用预算和解协议方式通过，但两位党内作风极为保守的乔曼青与克里斯丁·西马尼对增加富人遗产税和环保的议案坚决反对，所以民主党如果摆不平这两个人，就过不了关卡。一旦过关送到众议院之后，众议院诸公如果再不高抬贵手，一切法案将胎死腹中。明年中期选举也迫在眉睫，民主党当然希望能通过这两个法案以增加选举筹码，但对于共和党来说，否决两个法案将让民主党一事无成，那就有利于自己的选举而增加席次，并且能夺回一个议会，以扭转当前在国会的劣势局面了。